台北市南港区万福里有四个零，尽管位于南港区承德国中仅有十分钟通学时间，却因为学区被划分为信义区柳工国中，导致孩子必须多花一倍时间上下学。里长林建华在市长与里长座谈会上澄清，表示有里民向他咆哮，从儿子上国中到现在孙子上国中，都还是要舍近求远，盼解决通学困扰问题。有国中生是读南港承德国中，他有四个营是读信义区的柳工国中，啊，他那去年有里民对我咆哮，他说他的儿子在读国中的时候，他就跟我反映说希望能读比较近，啊，承德国中比较近，啊，当时为了安抚他，我说不然你把户籍啊迁到我家来。等到他就学以后再迁回去，结果既然他说他的孙子今年要读国中了，又是读柳工国中，他就骂我说你都不去处理这个事情，我也觉得他骂得有道理，因为这四个营他的唯一选择就是柳工国中，那柳工国中要多一倍的时间啊，通学时间要多一倍的通学距离啊，所以去年我就很认真的提到区公所的，也到市政府开教育的调整学习，结果我里长编委的一个要求是说共同学习啊，让学生有一个选择啊，不能说只能挑那个比较远的学习，结果公文下来他还是说维持现状。所以我今天在提这个案子，就是希望市长能够裁示，希望这四个营能够让他们有一个选择。他通勤啊就学非常不方便，反而造成没办法就近到承德，要到比较远的柳工在信义区了。所以我想基于这样的考量，二方面，教育局承德应该还没有额满，还没有，所以里长这边我就请区公所这边提案，那戴局长就提案，那教育局这边审议，我们就用共同学区的方式，来解决这个问题，那我们就这样来做。另外，在南港展览馆周边的富康街旁边，围墙内是高铁引道，却因此阻隔两边发展，让围墙两边形成两种沉静。新富里许木灿里长就希望围墙周边区域范围办理公办都跟，推动发展。城镇国中哦，这个引道，这个新富里这个引道哦，之前是规划是说哦，高铁规划是说到汐止白袍湖做哦机场使用哦调度站使用，可是现在已经哦迁到树林了，已经没有在使用，只有做输电缆线使用，所以这个墙已经围了十几年了，都没有动。啊，但是这一次宜兰哦，高铁宜兰线哦，做环评的时候，我去说我们能不能地下化，这引道哦，不要从我们新埔里头上来，已经板桥到台北多已经都地下化，剩下我们南港新埔里这一段哦，要从这边上来，直接穿过去宜兰。我说能不能有说，我们这边是东西门路哦。主要前面是都是商场，还有展览馆，都已经新的建案的都已经在很发展的啊。我们这旧的就是这道围墙围住我们啊，我们就希望市长哦，市府这边能说在那个规划的时候，就是坚持说叫它地下化下去，我们新埔里。对面就是公园，南溪公园的，可是他们就是回复我的，交通部回复我们的里长所去那边环评去提案的时候，他说这知识体大，这问题很大，他要重新设计啊，所以我们拜托市长是不是能说帮我们说新埔里这边的围墙哦，引道哦，就是高铁从宜兰线的地下化通过，不要再从我们新埔里这边。通过补充一下哈，啊，里长、各位里长大家好，齐里长好。
那刚刚讲到铁路地下化北移的体地下化，交通局立场跟立场是一致的。去年112年就发文给我们的那时候叫做环保署，今年我们1月今年我们5月又再次把这个意见函报给环保署，环保署也再转给我们的铁道局，铁道局5月21号又正式回复，就是他们会纳入第二阶段环评。我想这部分我们会持续来关注这边的进度，我想我们支持里长的意见。好，所以我们都有表达，就台北市政府的立场其实跟里长一致，我们就第一个希望这个引道的围墙能够拆除，然后未来整个施工规划是地下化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已经反映，那也几次去沟通以后，好，那基本上交通部他们是倾向，然后也会纳入在第二阶段的评估里面。好，那我们会持续帮里长来追这个进度。二方面，好，只要是有机会我去参加行政院会，我也都会碰到交通部里面的部长，也会跟他反映这个事情。那我们也都会有固定一个平台，针对台北市跟需要中央协助或者是跟我们合作的部分，也会把这个项目列进去，来持续追踪交通部后续对这个案子的这个进行的进度。那我们也会定期跟局长汇报。台北市长蒋万安出席南港区与里长有约座谈，也针对南港经贸园区增设南北向地下道表示，会疏解会展时人车争道的情形。现在有天桥连接，未来也会规划新设天桥，且平面已有行穿线，需要进一步讨论。记者翁俊台北报道。